讲到题目是，毋通调侃偶像，请小猪。这平安。我的爸爸牧师讲，顶个月6月底，即摆7月底啊，约1个月前，6月26号的主日，伫我台南的母会和顺教会已经受洗礼。啊，这是久长以来我真期待吼，嘛搁咧等我的妈妈，因为即摆除了我以外，我的哥哥姐姐嘛拢无咧拜，啊，厝内大概拢无咧拜拜啊，啊，阮的囡仔无咧拜偶像，无咧拜拜吼，有咧拜嘿，啊囡仔吼，即摆嘛拢走教会，会参加教会一寡活动，所以我个人是真欢喜哦，当看见厝内豆豆有咧改变。咱的教会真因姐妹大概嘛是顶个月才洗礼。我咧思考我爸爸甲真因姐其实真类似吼，因为因拢是旧历年啊，今年的旧历年大概2月份过了，开始咧走教会，啊，然后开始伫遮有真侪遮兄弟姊妹甲因交陪，甲因教导来参与聚会，所以就豆豆拢开始走教会。啊，拢伫6月份来洗礼。那无论是我的爸爸，还是讲咱教会真因姐妹，拢是对民间信仰、过去拜拜的信仰，啊，即摆走来教会。通常民间信仰转过来伫咱的教会的兄弟，会拄着一个问题，拄着一寡疑问啦，就是讲啊，我真开始拢咧走教会啊。厝内的公妈，我咧不听吼，遮个心灵，煞毋知要安处理啦，会拄着遮个疑问吼。咱教会真因姐妹，伊厝内问偶像，总是过去有伫庙里套一寡符啊，啊，所以就咧甲我问讲，啊，遮符啊煞毋知要安处理，啊伊嘛无答，伊符啊毋是讲答伫伊嘛拢无答，伊只是收起啊，收伫个拖内底，但是伊就感觉。就咧走教会啊吼，即个煞袂晓处理啦，真困扰。啊，若想着遐有符啊，伊就心内真无平安。所以后来伫伊洗礼前，咱就伫伊个厝内有一个家庭礼拜，啊，我嘛从遮个符啊做一个处理吼，有带倒来处理。若是我的爸爸，我的厝内是有一寡偶像，啊，咧过去我嘛伫礼拜讲道的时捌分享过，我的爸爸开始走教会。家己想讲，我都无咧拜啊，无咧拜遮啊，吼，无咧拜啊，就走去阮咧厝顶哦，阮咧是生命地已经刷去到最顶楼的角落啊。爸爸家己去，甲收的收开去，拢毋免拄偶像真够。后来听讲啊，这个拄偶像原来是爱牧师才会当来处理吼。伊我妈妈想讲，咱要来拄偶像啊，爱拼拼的，较好看啊，拼较清气的，咱有面人就知吼。咱要来一定爱拼一个。即摆去遮想讲啊，偶像哪拢无去吼？才甲阮爸爸讲，迄是牧师爱来拄的吼，你是摕伊倒紧起来拜拜的啦。甲拜好吼，煞牧师要来煞无通拄吼，安尼毋好啦。所以才叫阮爸爸搁甲一仙甲拜好，啊，咱煞款一个七一个，讲爱请牧师才会当来拄偶像。其实咱会发现讲，对过去民间信仰后来决心。要来到教会，要来信主的人，会有即种的思考。我需要甲过去所拜遮物件有一个切断，爱甲有一个切断。无论是生命也好，还是讲讨来保庇遮个符啊，一定爱处理一下。当然，这是有决心要来信。有的人来教会是来行行看看。感觉讲，哎，遮落兄弟姊妹真熟落吼，感觉安尼真好。但是离开教会嘛是会走去拜吼，啊，这可能就较袂思考遮个，因为世界拜啦，礼拜嘛其中一项尔。总是若有决心，若真正要来跟对即个信仰，要来走教会，开始要来明白即个信仰的时，就会开始思考厝内遮个偶像到底要安处理才好。
会有即种的思考，要甲过去的生命做一个切断。即种思考其实大多数是对教会听来的。伫林地顶面就是教会人拢安尼讲啊，怎像教会袂当接纳其他的生命。若无一般民间的宗教袂去想遮的，袂去想要切断啊，因为拜愈济愈好，有拜有保庇。土地公、地爷、妈祖、三太子、济公、菩萨，逐仙嘛会当拜，你拜偌济拢袂要紧吼。人拜遮济，遮个生命逐仙拢嘛袂冲突，人个拜了好好。但是开始走教会就无共啊，因为圣经伫10条诫，伊着明写吼，伊有明明记载，毋通为家己雕刻偶像，毋通为家己雕刻偶像。无论天顶地面，还是水内所有的物，拢袂使做伊的像，袂使来拜。这是圣经明明写的，是上帝的诫命。但是这个诫命，咱检是只有照里面来理解尔嘛？事实上，咱基督教本身嘛有真侪遮的宗教文物拢雕刻的。咱教会是立假，其实嘛是一个雕刻的装饰吼。真侪兄弟姊妹厝内嘛有装饰艺术，我捌看过兄弟厝内有雕刻哦，玛利亚抱耶稣的像，刻真水，这嘛要留起做纪念。话是刻个最后的晚餐吼，耶稣伫中央边师徒吼，嘛是有遮雕刻的遮艺术的作品，这兼有算雕刻偶像。有人讲这袂要紧吼，因为教会刻这是无甲拜。这是刻来做艺术作品，但是经文毋是安尼写的。经文讲连雕刻嘛袂使，是连雕刻嘛袂使，所有的物拢袂使刻伊的像，袂使来拜。兼真正讲含要雕刻哦，这艺术作品嘛袂使嘛。到底圣经中关系第2诫，10条诫内面第2诫，这个经文是咧讲啥物？咱今仔日要特别透过出埃及记2个所在的经文来探讨有关毋通拜偶像即个概念，互咱伫即个中间会当得到一寡信仰的帮助。咱早起所看第一个经文是伫出埃及记20章第4节到第6节，这是10条诫的第2诫。若是第2个经文是共款，伫出来记记后壁面吼，32章第1节到第6节。32章的第1节到第6节，这是描写制作金牛的一个事件。以色列人做一个金牛犊，是这个事件。咱若是照这个圣经的顺序读落来，是上帝颁布10条诫伫头前。后来才有金牛犊的事件，但是现代的学者咧研究圣经的学者认为讲，有另外一个可能性，就是以色列人制作雕刻金牛犊这个事件是伫头前，然后才有10条诫，所以10条诫才会有第1诫到第3诫的诫命。诫命说讲，我以外毋通犯的上帝。毋通为家己雕刻偶像，毋通滥散称耶和华上帝的名。这个是针对制作金牛犊的事件，才制定的概念。但是圣经咧排版的时阵，时间处理了无好势，这个顺序要去注意，前后放毋对去，所以变做10条诫是头前，金牛犊的事件伫后壁，兼有可能发生安尼的事。事实上，安尼事是有可能发生的。是安怎讲？伫圣经内面，上帝启示的圣经，竟然伊的顺序吼，发生时间点有可能是写毋对去吼。这咱若来理解，事实上，新旧约圣经拢有即种的情形。圣经所记载事件，无一定是照咱所看这个时间点诶发生的顺序来写。所有的宗教经典，毋是只有圣经哦，所有的宗教经典拢有安尼的情形。
我想这咱做一个思考会当明白，宗教事实上是对人类的历史事件才演变出来，有人类历史，然后才演变出一个宗教，所以是先有历史才有宗教，这咱会当理解。但是常常是宗教形成以后，咱会用宗教来解释历史，咱会已经有宗教啊，是安怎来的？才开始去想，开始倒去写。所以反倒是用宗教形成以后，会倒去才解说即个历史的过程。结果咱为着宗教的需要，才写历史的人吼，为着宗教的需要，就有可能记载事件吼，但是前后顺序就无法度去甲伊注意甲全部拢注意甲到。啊，有的人是毋知，有的人是毋是故意的，记毋对去。我举一个例来讲，翁仔某，翁仔某两个人结婚几年了后，你甲问讲，啊，恁两个人交往的时阵是啥物情形啊？是怎样的交往？是安怎熟悉的？啊，恁点有啥物趣味的事？讲来听看觅。翁仔某讲的点是共款，大同小异，但是袂完全共款。有一遍我甲有师娘咧看电视，看到迄电影频道播一出不能说的秘密，这叫有名吼，周杰伦拍一部电影《不能说的秘密》。我师娘甲我讲，老公，你记得我们一起去电影院看过这部电影吗？无啊，哪有？我都无印象。咱叫我们去看过这部电影。有好不好？你可不可以想一下？你刚刚想一下，你跟老公，你还说后面看起来好像在看鬼片，看到后来哪里看鬼片啊？安尼甲我讲，我想无咧，真正就无啊！你敢是记毋对去？哦，拍摄一个，老师就需要拍摄一个，记错了，是前男友。讲是甲前男友去看的，但是伊当做是甲我去看。两个人结婚才几冬尔咧，几冬以后的代志，交往的代志，发生过的代志，咱毋若时间、地点会记毋着，咱连对象嘛有可能翕毋着啦。我嘛捌听过迄做某的讲，阮翁吼，迄阵咧甲我追求的时阵、告白的时阵，怎样对怎样。甲讲，太有是你甲我告白的呢，是你追我的呢。迄翁仔某讲话就已经无共款啦。明明是你追我的哦，两个人讲法完全无共款哦，亲像咱家己亲身经历的，这是咱家己亲身经历的。不过经过几年了后，敢若几年的时间，咱就无法度完全记会牢。佮讲遮，佮而且讲遮代志是咱家己的，咱家己就无法度讲啊完全共款啦。但是圣经，亲像咱早起所读出来记记。伊这是耶和华宗教已经形成，经过数百年以后，倒来写描写这个事件，而且毋是文字哦，是口传啊，一代传一传，一代传一代，一直传一直讲，到尾啊要甲伊写落来的一个历史事件，兼且嘛是宗教事件，所以是宗教有了后才倒来咧写历史。所以这个时间点发生的顺序，真有可能记毋着，真有可能翕毋着人，记毋着人历史吼，敢若几冬年就记毋着啊，几百年的口传，其实有误差是有可能的。但是这犹原是上帝启示的圣经，咱犹原爱来了解到底要启示咱啥物，总是毋好只有伫字句的表面底下做理解吼，安尼是较无彩。所以照着现代圣经学者的推测，上帝颁布10条诫，甲即个做金句即个事件顺序，可能是有一个对调，这是有可能的。先有金牛犊，所以后来才会禁止这个事吧。如果咱若是会当安尼来理解的话，咱就爱对毋通调侃偶像即个界面，要了解伊的时，爱先来知影到底金牛犊事件是发生啥物代志。
咱着对即个界面会当更较清楚。伫出来日记32章，甲咱讲，迄时摩西伊上山，上帝要甲伊启示10条诫。经文第1节讲，摩西沿前无落山，爬是伫遐忝啊不6工啊，爱是山无旷野，逐个当然嘛开始足暴躁吼，伫遐挡袂牢啊。啊，所以甲阿伦，就是摩西兄哥讲，恁这摩西上山遮久吼，啊生啊死都毋知呢。迄阵的人啊，拄着上帝是会死的，到底啥物情形都毋知。啊，逐个伫咧沙漠啊、旷野等遮久啊，你嘛帮忙吼，看命甲阮处理，兼会当有一个，互上帝来甲阮做引带。阿伦检采着看遮个民众开始有一个动乱吼，检采惊因有一寡状况。所以甲因讲，请恁的囝儿、恁的妇人人，甲遮个耳环吼、遮个耳饰、遮个金环摕来，烧用了后做一只牛啊，然后伫遐雕刻。这是经文甲咱讲的。伫经文第4节，伊就讲：以色列啊，这是你的上帝，带你出埃及地的。这是你的上帝，带你出埃及地。其实咱好好思考即个经文，咱会发现讲，无论是对动机，还是整个的过程，还是迄时变是因的心理来了解，遮个人无犯啥物大的罪过。经文第4节讲，即个金牛，即只金牛就是引带恁出埃及的上帝，意思是讲，因毋是去制造另外一个生命。要甲伊落西，因雕刻即个金牛的目的，就是为着要互耶和华上帝会当继续来引带因。伫因的认知，即个雕刻的金牛就是耶和华上帝的象征，伊是为着上帝才雕刻偶像。这是人的理解，但是咱对经文后来的描写。咱就知耶和华上帝无欢喜因所做的事，虽然看起来目的亲像是对吼，动机纯正，但是上帝生气啊，因为这毋是上帝的意思。上帝的意思是爱因听候摩西倒来，会当继续来甲因引带。当咱对伫经文做即个探讨的时，咱会得到一个真要紧伫信仰上的反省。有真侪代志，毋是咱讲为着上帝做的，就拢是对。因为咱人出的罪是真够利用宗教，利用上帝的名义，合理化、合理化咱的所做，互一寡咱所做的事听起来足正当，这为着上帝做的。这是为着教会好，但是这个合理化，无论搁较安怎合理，实际上伊毋是上帝的意思。毋通雕刻偶像，毋通为家己雕刻偶像。这个界面的重点，较毋是讲咱甲有刻一个像，家当做上帝。我想伊的重点是咧强调，毋通用上帝的名义。来做一寡无合上帝心意的事，不要假借上帝或宗教的名义雕刻自己想要的神。所以，上帝历史，要伫宗教吼，天主教历史，是咱讲教会历史，捌发生过的事。中世纪的天主教会是互信徒真惊吓的教会。中世纪天主教会，迄个时代教皇是耶稣基督的代表，伊是耶稣基督代言人。教皇的权势比国王搁较大，教皇会当代替上帝讲话，让百姓宣布上帝的旨意。无顺服教皇，就是无顺服上帝。真侪牧师做到尾啊，拢想要做教主。听牧师话就好，咱会发现有真侪类似的情形。其实这是伫迄当时
中世纪就已经知影这是不对，是毋对的。迄个时阵的教廷，伊利用宗教的名义，强调一寡宗教的名词啊，人会得罪上帝，上帝会处罚，但是上帝嘛会赦免，上帝会当咱悔改，当咱完成，上帝赦免。所以有一套宗教的方式，尾啊爱人乖乖啊听话，要赎罪券，来买赎罪券哦，要赎罪券，上帝赦免咱的罪。教会嘛会使替天行道，迄个时阵有宗教法庭，宗教法庭为着要消除异端，烧死真侪人。教会有家己的法院啦，教会有自己的法院，会当甲人判死刑。教会会当执行死刑，你看有要求无？而且是教会这高层的人决定的，教皇决定的，啊，这毋对，会烧死。真正是毋是要求尔吼，要求贵，有够要求的。但是因敬拜的上帝，甲咱现处时咧敬拜的上帝是同一个。上帝甲恁讲，毋通为家己雕刻偶像，毋通用上帝宗教的名义做无合上帝心意的事。这是咱对金牛犊事件，咱对中世纪的教会有看见的情形。我想这是不对，嘛是咱爱来检讨甲反省的。但是咱现处时现代教会，减有即种情形。事实上嘛有呢，特别伫我的观察，灵恩派的教会上济，嘛好亲像有一套亲像中世纪的天主教会吼，因有灵恩派的标准作业模式啦，就来追求属灵恩赐、属灵的恩赐，互圣神充满，爱会晓讲方言、讲语言、看异象、医病赶鬼、内在医治。哦，一套标准落来，才会互真侪信徒减少思考，有一套宗教的方式哦，照咧做就对啊。真侪信徒就伫即个中间乖乖啊听话，真侪人因为安尼欠少思考吼，就嘛是对咧行。我发现亲像类似遮的，拢是食即个宗教名义。事实上，伫某一个方面，伊嘛是雕刻一个家己的上帝。灵恩派有真侪教导，事实上就是出自圣经。我会安尼讲，是因为我头先人伊进前非常追求灵恩，这是后来伫听学伊一教授牧师的一个教导，互我思考有一个真大的转变。伫灵恩派教导内底吼。反省起来，真侪是制作偶像，心内家己上帝，家己要爱的上帝，真侪是无合上帝心意的。所以咱如果要参加类似的特会啊，因咱派一寡特会，我想咱爱好好思考。咱若感觉做歹去分辨的时阵，我想嘛会当来甲我问一下，请教一下。但是我相信咱教会嘛有讲长老吼，过去嘛这方面有一寡经验会当甲咱做分享。伫最后来讲一项，就是咱本宗长老教会，咱家己嘛爱警醒。咱长老教会嘛有一寡教会开始哪行哪追求灵恩的方向，咧追求灵恩的教导，这是非常无彩的事。如果咱对长老宗的教会有清楚的了解啊，对长老会精神有掌握的时，咱就会知影讲，咱的信仰精神是改革中啦，咱是改革的一个信仰精神，所以咱叫改革宗教会，改革的宗派的教会。这个改革毋是讲要反，我们要改革，毋是讲要反政府，毋是迄个推翻的意思。改革的精神就是爱有能力反省，要有反省的能力，毋对就要改。错误也爱改。如果咱的信仰欠少反省，咱的信仰到尾啊，就真有可能会行往雕刻家己的偶像、雕刻金牛即种的情形。
咱变做咧信一个根本毋是圣经内面的耶和华上帝。但是咱信了好好，咱叫是咱信的是正确的，总是这已经毋是圣经内面的上帝。这是一个真严肃的代志。愿主帮助咱，互咱对咱的信仰有认真的态度。咱来常常反省，特别伫咱所行所做，是毋是咱伫无说理的时阵，有用一寡看起来纯正的名义，但是做出一寡符合上帝心意的事，这咱来特别说理。愿主上帝启示的圣经，成做咱伫信仰甲生活的帮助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主上帝，阮感谢你带领引带阮众兄弟姊妹，搁一遍来到这个所在，会当同心敬拜你。主啊，伫这个世代，阮面对真侪无共款的宗教，甚至伫共款的宗教，阮也面对侪无共款的教派。阮常常伫这个中间听见真侪的教导，检查似是而非，检查伫这个中间，阮真歹来分别。总是主，阮恳求你帮助阮，有你所赏赐的智慧，会当认真来查考圣经，认真来探讨到底这个事是真是假。特别阮爱有谨慎的心，毋通误用上帝的名义来满足阮个人的需要。求主让阮有反省的心灵，也常常检讨阮的所做所行，是毋是有下伫上帝你的听甲同意。愿阮的教会诚做会通迎合上帝的教会，也阮每一位兄弟姊妹拢会当诚做，互上帝你的名直直荣光的百姓。愿咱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